从孟加拉回国后1个月的我，竟然住进了医院。这个视频呢，将用我的危险经历提醒你跟家人一定要谨慎使用某样小家电，因为它很可能会无意间要了我们的性命。大家好，我是阿王。从孟加拉回国1个月后，我突然开始咳嗽。去了昆明的医院检查拍片后，医生问我这1个月有没有去过山洞，又问我有没有接触过鸟类粪便。我回想了一下，1个月前去过孟加拉，随后就去西藏参加了一场海拔5000米的徒步大会，但是我并没有去过任何山洞，也没接触过任何鸟类。随后昆明的医院就要求我去做各种抽血检查。由于并未确诊症状呢，所以医生也没有擅自给我开药，导致了我的咳嗽每天不断加重。医生给出了怀疑肺结核的诊断。那一刻的我只觉得天塌了，我不相信我会得这个病，因为我只咳嗽，并没有发烧过，所以我又去到了上海肺科医院，这也是全国排名前3的肺科医院。上海的医生告诉我，光凭叙述无法判断咳嗽的来源到底是什么，所以我必须要住院接受检查治疗。紧接着住院后就让我做各种各样的检查，没想到短短3天竟然就交了16000。到了医院后呢，我才发现医保报销有限，自费的开销非常的多。这个病说白了就是我这几年减肥不爱吃饭，身体抗风险能力下降导致的。最后一天，所有检查结果都出来，医生告诉我彻底排除了肺结核的可能，又问我是否进去了山洞，或者接触过鸟类粪便，再或者有没有接触过没有清洗干净过的加湿器。我确实在西藏的酒店连续用了7天的加湿器，而且装水的时候我发现加湿器里面特别的脏，但是我当时以为这个东西它并不会伤害到人。冤不冤呀？没想到因为一个加湿器引起的肺炎，就让我多花了16000。这次真的让我意识到了买保险的重要性，我就决定给自己补充一个合适的100万医疗。最终呢，就选择了支付宝上的这个好医保长期医疗，零免赔额，最长还能续保终生，还能去专业的医院享受治疗。像我每个月就几十块钱，但是要在身体健康的时候投保，符合保险的健康告知呢，就能投保成功。再次跟大家科普如果这个加湿器清洁不到位，就是一个隐形的细菌扩散器。韩国在2011年4月的时候，因为有人在商场的加湿器里面加了消毒水，导致了1万多个人死亡。所以呢，大家一定要谨慎的去使用加湿器，尤其不要在加湿器里面加一些精油香氛之类的东西。大家一定要防患于未然别跟我一样生病了花大钱了才知道后悔。接下来呢，就跟着我一起巴基斯坦旅行吧。Pakistan，Love Pakistan， 让我们一起穿越中东，抵达第3世界，发现更多与众不同的生活。